国家银行瑞士站对美国制裁俄罗斯将造成哪些影响？瑞士外长与中国外长通话，转变对俄态度，又释放了哪些信号？乌克兰与俄罗斯的第5次谈判让俄乌冲突出现了新的转机，中国外长中亚南亚之行也稳定了许多国家的立场。相反，美国在这次冲突中则受到了较大的负面影响。无论是国际信誉还是统治力都明显下滑。这不，前段时间还站队美国的一个欧洲国家，近日就反悔了，连忙跑来与中国通话，重新确定立场。这个国家就是有着世界银行之称的瑞士。有意思的是，很多国家会在冲突下会对自己的立场左右摇摆，因为这种做法在国际社会上很容易出现两头不讨好的问题。但瑞士独特的国家定位让瑞士不得不做出壮士断腕的决定。瑞士这个国家很独特，北邻德国，西接法国，南边是意大利，东边是奥地利和列支敦士登，也算是欧洲的中心地带了。但就是这样一个国土面积不及法国1/10的小国家，却在1战、2战期间全身而退，毫发无伤。这是因为在19世纪初期维也纳会议上，瑞士正式确立了永久中立国的特殊角色，这让瑞士本土从来没有卷入过任何形式的战争。在其他欧洲国家正处在战火的洗礼当中的时候，瑞士自顾自地发展了起来。在数年不受外界影响的稳定发展下，瑞士成为了全球最大的离岸金融中心之一，最大的银行保密司法体系以及世界避税天堂，也被称为拥有国家的天堂。这一切都与永久中立国这个身份有着莫大的关系。但伴随着俄乌冲突对国际格局的整体影响，瑞士放弃了永久中立国的身份，转而站队美国，跟随美西方国家的制裁大棒，直接下令冻结了5位俄罗斯寡头约60亿美元的资产。这一制裁直接导致了一大波资本恐慌地逃出瑞士。瑞士本就是靠着拥有中立国身份和高度保密的银行系统才能够取得今天的成就。如今站队美国制裁俄罗斯不再中立，在美国信誉岌岌可危的背景下，瑞士自然也被波及。100年来树立的良好口碑一夜之间就成为了泡沫。眼看着自己在世界银行的地位不保，瑞士立刻调转态度。3月29号，瑞士联邦主席兼外长卡西斯与中国外长王毅通电话，向中国重新表明态度，称瑞士不支持将俄罗斯排除在多边机构之外，瑞士将继续坚持中立国地位。很显然，瑞士的举动已经是亡羊补牢，为时已晚。从放弃中立国地位站队美国开始，瑞士的未来走向就已经定了。这次俄乌冲突，你可以站队美国，放弃中立，下次呢？在国际社会的眼里，瑞士自己坚持中立国的地位已经不重要了，寻求中国帮助也是徒劳无功罢了。既然要选择站队，就要承担起后果，只能说瑞士一手好牌，最后打得稀烂。